出门上班上课前关心天气了。今天呢，在东北风的影响之下呢，水汽是比较多的。那么东半部跟大台北地区呢是会有降雨机会的，而中部山区跟南部山区午后呢还是会有局部的短暂雷阵雨。温度部分，清晨各地低温呢大约是23到25度，另外呢感受是稍微凉一些的。我们的有天气信息呢也会提供您参考。好，接着来看到的是。